今天会有180例的本土，那5例的境外，在我们的新北市哈、跟北市哈、要升到哈、3级的警戒的区域。那原本哈、疫情就在升高哈、那原来的2级的警戒哈、到现在我们看到就是说刚才院长跟讲的哈、就是说我们今天会有180例的本土，那5例的境外哈、然后加上哈、看到我们整体的发生的地方，这些热区里面阳性的筛检率都偏高。好，那我们原来在阳性的筛检率大概是0.5%，那是针对哈一些风险会有症状的。而现在哈在几个热区里面，哈在哈我们的新北市或是在北市万华所设的筛检站，阳性的筛检率都从3%到10%不等。所以看得出来这几个区域哈事实上是有一个相当程度的风险。所以在这样的一个风险的前提下，原来的一个疫调哈来做一些相关的防堵，恐怕已经在力道不足，必须有社区防疫的概念，提升警戒的等级，才能够因应并控制这一波的疫情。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前提里面哈，我们大概在全国防疫上面哈，我们有几个哈，一个就是整个的全国休闲娱乐场所哈应该要关闭，然后第二个呢，全国宗教祭祀场所的活动的部分，第一个我们要全面停止进香团与绕境相关活动，那至于在寺庙、公庙、教堂、教会及其他类似场所的活动，应该要落实10连制与社交距离，并加强清消。那全国的中小学校园停止对外开放，那全国的社团好、要稍微的一定这个交接这种扩大的活动好、那一定不准办理。那至于好、在整个好、在我们的新北市好、跟北市好、这是算是我们这一次好、要升到好、3级的警戒的区域，那时间从5月15日到5月28日，啊，以2个礼拜，啊，先做这样的一个紧缩的管制。那至于实施的时间呢？这5月15日，啊，我们这刚刚讲过哈，休闲8大的这场所，那即时起就开始。好，那其他的相关场所，我们在下午4点开始。那我们的防疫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规范啊，第一个，整体的精神当然是要减少流动的风险，降低聚会的规模，餐饮10连制，企业持续经营规范，哦，那还有要强化我们的防疫新生活。基于这样的一个概念，这些要求外出时全程要佩戴口罩。然后第二个，避免不必要的移动、活动或集会，停止室内5人、室外10人以上的家庭聚会和社交聚会。那自我健康监测啊，有症状一定要就医，那或者跟我们联络，那到相关的裁检站做裁检。营业场所及洽公的机关落实人流管制，戴口罩，保持社交距离。尤其是戴口罩、社交距离、人流管制，这必须要强制的来执行。职场及工作的处所，遵守企业持续营运的指引的防疫规定。那这些我们的指引已经有公布，那去年也有相当的一些的演练，那跟这个心得的交换。所以在这里面呢，一定要落实个人及工作场域的卫生管理。启动企业持续营运因应措施，比如像异地远距办公、弹性上班的时间，餐饮场所要落实10连制、社交距离、隔板等防疫措施。那如果没有办法落实，就要外带。那如果都没有办法做，那可能要停止。婚丧礼啊，应落实10连制、社交距离，并加强清消。公共场域哈，要大众运输也要加强清消。
等等，在医疗上面我们会做相关的应变，因为有大量的这样的一个COVID-19 的病人，所以我们会扩大开设专责病房。在二级启动的时候已经要求各个医院恢复原来相关的专责病房这些的开设，分伤分流要确实，那大量的要设置户外筛检站以利我们整个裁剪，那尤其是在几个热区，那广泛的运用远距医疗与门诊的病患，那这个我们在原来的远距医疗就有，那系统上我们会更加强，没有必要到医院到诊所去看，那运用远距医疗来做适当的诊治，那有必要再到医疗院所去看。那另外我们会积极的启动专责应变医院。那以上相关的一些措施先跟大家做这样的一个报告。